好，各位朋友，在前几次的那个关于 Adobe Audition 的声音人声的处理里面，我们讲到了，一些处理人声的一个过程，录音以及处理的过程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再看一下。但是有些朋友有些疑惑，他说：“诶，你这样处理，这好麻烦哦，每唱一首歌都需要点进去。”当时我们介绍的是这样，比如说你录的一个片段，我们双击它以后，通过这里面做那些细微的处理，然后而且从这里加效果，然后好像每一段，比如说你录了，那么你如果录了很多段的话，比如说像我这首歌录了好几段，那你这样处理的话，要逐段处理就很麻烦，然后你还有的时候你还需要把它合并，这里有一个叫做 bounce to new track， 可以把这个几个片段合并到一个里面。那后面呢，我就发现其实有一个更快的方式，当然这个方式也有它的局限性，后面我们再讲。那么怎么样处理呢？我就是在这个里面，这个左边里面这个效果架，其实就是一个实时的一个效果架，就是你这条音轨这条 track 里面，如果你在这里加效果的话，比如说我加一个 full reverb， 然后你加上去，比如说你加这个音效下去，那么你加了这个音效下来，它因为你选的是这个 track effect， 就是这个音轨的效果，所以是整一条音轨都有这种效果。然后呢，当然你可以在这里面做你细微的调整，比如说干湿的程度啊，那个回响的多少啊，你这个可以调。但是对于我自己来说，我直接选 我觉得 lecture hall 基本上就可以用了。然后我还会做什么处理呢？我会做一个人声的增强，具体这些很细微的差别，就像我前面说的，就是我还是比较难听得出来的。但是个人感官就是，我就加这几个效果。比如说我典型的加这几个效果，我选 voice enhance， 那我加了这三个效果，那这三个效果进去，就对整个音轨其实就已经加上去了。你就可以通过这个播放来听。那么通过这个播放监听的时候呢，它所有的效果就已经加上去了，你就可以听得到，这个效果了。当然，你可以通过这是声音的那个静音开关，你可以关闭，你可以静音，你把其他的那个音轨静音，然后单独听它，或者你把那个伴奏打开来，再听它跟伴奏混合在一起的效果，就是这样。那这个当你很精心、很细心的调好了，你觉得是对你声音很好的一种处理效果以后呢，这里有一个关键的地方，你可以把这个效果给保存起来，比如说保存为我把它保存 voice 01，我把它的01这是一种效果，假设记得，这是一种效果，这就是你可以用的，你保存的这个效果，下次你就可以用了。那下次比如说你录好了这样一个音轨，以后，我们先把所有的效果给去掉。比如说你录好了这是第二次录了，你录好了这样一个音轨，你通过了多次的调整，多次的录好多片段，那么你还想用原来的效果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直接在这里选咯，在这个音轨效果里面选你原来保存的，你把它找到你原来保存的那个，看一下跑到哪去了。好，这是你原来保存的。你一选这个你原来保存的这三种效果，以及它效果里面的具体的调整的东西，就立即上去了，就立即上到这个音轨的效果里面去了。
那这个上了这个音轨效果，它是所有的声音片段都有相同的效果。然后呢，你觉得你这个音轨你哪个要用的？比如说你想用这一个音轨，然后我把其他的音轨全部给静音，你只剩下伴奏跟你的声音的音轨，其他的一些辅助性的音轨我就不要了。这样以后你然后再听完，你觉得效果可以的话，你就可以输出了。输出整个 session 输出。那这里面我主要是讲的是通过保存你已经设定好的音轨效果，然后下次你可以通过一个 click 把它调出来，这样的话就是一种快速的一个效果的设定，就不用你每录一次音都把它调出来。当然，这种调整呢，它是有一定的局限性的，它是有些东西是没法处理的，比如说那个静音，它这里面它这个效果，它没有对这里进行降噪或者静音。比如说我们原来讲到弹开这个具体的一个声音音轨以后呢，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噪音，可以看得到它的噪声的片段，可以看得到。你看这些都是噪声，你可以看得到噪声。你通过这里编辑呢，你就可以一点一点的把它噪声给去掉。但是刚才那种方法是没有办法处理噪音的。当然还有一些具体的效果是这里面是没有的，比如说你在这里面选的一些效果，举一个简单的例子。一个什么效果呢 ？Favorite， 比如说这些 fade in、fade out， 可能是没有的。然后 normalize 这些效果，它是一定要进到这里面来编辑的。但是我个人发现呢，那些比如说降噪的处理，其实我现在录过，基本上就不用做降噪处理了。当然，我录的时候也是尽量避免有其他的杂音、噪声进来。我就不做应当在安静一点的环境，我就不做降噪处理。其实降噪处理也是对声音的一种损害。只要不是有很明显、很大声音的那个噪声，就不用做降噪处理，就直接用这个 one click 调出它的整个效果，你就处理完了。然后你录完音就直接可以输出，这是一个快速的一个设定了。好，谢谢各位。